乡亲啊，继续来到这个立法院，早起的立法院又搁如苍苍咯。讲要来审查到会计法99条之一的法条草案，就是讲无要来追究到国务机要费的责任。国民党质疑，这是要替前总统陈水扁来脱罪。一透早，国民党甲民进党拢加急动员，爆发着滚下坡的冲突。这个民进党的立委王美惠跳起主席台，甲这个国民党的立委陈玉珍相会杀。这个国民党嘛搬来着大喇叭、大声来喊讲，民进党无尊重民主。上尾来表决是专案保留，送交议会处理。但是，爱阁经过党团协商。透早，立法院财委会门口拢是立委，因为双边的党团拢发出加急的动员令。民进党要将有关国务机要费除罪化的会计法99条之一的条文修正草案送出委员会，国民党反对到底。民进党的立委王美惠甲国民党立委陈玉珍两个拢跋倒。民进党立委入去会议室了后，将主席台占掉咧，9点准时开会时又搁发生冲突。王美惠跳起主席台边的陈玉珍嘛不甘示弱，两位战将伫主席台安尼杀来杀去，尾手两人才离开战场。国民党团的总调张明忠本来要拍算将民进党的提案掠掉，也阁民进党立委挡掉咧。王美惠一直话讲，赶紧审查表决。张明忠伫主席台后壁是将这个写有所有礼券甲阿扁的钱的假钱一直压。伫9点审议会准时宣布开会，9点14分审查结束。民进党以人数的优势完成初审，修法的草案送交调野协商。特别是从国务机要衍生出去嘛，怎么儿子没有罪，母亲会有罪呢？这是宪法平等原则。法律的定义不能对于某一些人有偏颇。阿扁的国务机要费，经检调认定有问题的有1亿多。那民进党为什么要为阿扁一个人修法？除了国民党团以外，时代力量党团嘛表示无赞成交付协商。那民众党团是到现场才发现讲表决已经结束啊，谴责哪里的动员行为。是讲，还阁有议会表决，各党团之间恐惊拢会面临一场大战。我是喜顾亚外，你订阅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了吗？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